一键搞定所有动画元素，不用绿幕也能完成高精度抠像，还有更多好用的 LUT 等你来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今天我会从以下3个方面把自己做 UP 主以来用过最好用、最实用的素材和工具分享给大家，不含推广，没有恰饭，请把良心打在公屏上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。如果你是个搬运视频的 UP 主，或者需要从视频网站截取素材来做混剪或是鬼畜，那 4K Download 这个网站绝对值得你收藏。它的 4K Video Downloader 可以直接下载很多主流视频网站最高 8K 分辨率的视频，操作非常简单，只要将网站链接粘贴过来，选择你想要的编码和格式即可下载，速度也非常快。它每天有30次的免费下载次数，对于我来说完全够用。Pickfree 是一个免费资源导航网站，里面包含大量类似 Pixabay 这种免版权可商用的素材网站，除了图片、视频和音频，还有在线 PS、视频剪辑等工具，一个网站就能满足你日常做视频的所有需求。思维导图可以让你的视频逻辑更加清晰。Getmind 这个网站拥有各种类型的思维导图模板，你可以找到适合自己内容的模板进行套用，还能和手机 App 联动，随时随地完善你的思维导图。讲完前期的准备工作，我们再来看看做视频时有哪些好用的插件和预设。Goodbye Green Screen 这款插件可以通过 AI 分析自动进行抠像，有背景、颜色、自动蒙版3种方式可以选择，再也不用准备大型的绿幕来拍摄了。Scale Up 是一个通过 AI 技术来无损放大视频的插件，最大支持300%的无损缩放，对模糊和噪点的控制做得非常好。如果你想在后期放大视频来调整构图，它也能给你带来很大的帮助。Atom X 这个插件包含了很多文字、动画、MG 元素、酷炫转场的模板，无需使用 AE， 直接在 PR 中进行文字、样式、颜色等参数的修改，大大提升了视频的观赏性。你平时拍视频一般是用直出 HLG 还是 Log 模式呢？可以在弹幕中交流一下。今天带来的就是分别对应这3种模式的调色 LUT 包，无需校准颜色，直接按照你的拍摄模式进行套用即可。当然，如果你还想学习更进阶的调色流程，也可以翻看我之前的视频。音效呢，一直是制作视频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，往往通过一些氛围音效、转场音效、环境音效、动作音效来提升视频的观感。今天我就把这些常用的音效全部分享给大家，赶紧为你的视频加入更多的元素吧。私信做视频即可获取本期视频的所有资源。如果这些工具和素材能给你的视频带去一些帮助，还请长按点赞3秒支持一波。好了，学习使你快乐，投币让我开心。这里是特殊研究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